Okay, we started. Hello, I'm Seattle Mayor Bruce Harrell, and I'm excited to welcome you to the 2024 Seattle Chinese Spring Festival Gala, hosted by Chinese Radio Seattle. As we ring in the Year of the Dragon, this event is an opportunity to come together and celebrate Chinese heritage, culture, and arts, preserving it for younger generations to experience and connect with. Tonight, we have brilliant local performers and those from China gracing our stage. It is a major entertainment event, especially for the Asian and Asian American community here in Seattle, with many others around the world joining in online. Chinese Radio Seattle has been a cornerstone in our community, hosting the Seattle Chinese Spring Festival Gala each year since 2014. This dynamic station embraces our vision of One Seattle, a city where residents rise together and thrive together. It is a vision for a city where we reject hate and distrust in all their forms. Instead, we embrace one another, break down barriers, and foster a sense of community that empowers and inspires. As Seattle's first Asian American mayor, I'm committed to making Seattle an inclusive, equitable, and welcoming place for all. Our city's diversity makes us stronger, and I will continue to support our local multicultural media outlets like Chinese Radio Seattle and their work to reach our diverse communities. On behalf of the City of Seattle, I'm wishing you all an extremely enjoyable and successful event and a prosperous new year. Together we are building One Seattle.美国红星蔡氏集团由美国税务局特别推荐，红星集团创始人及总裁领奖专，为美国注册会计师CPA，凭借良好的口碑，赠得了众多高资产家族的认可。红星集团核心业务包括移民前、移民后税规划、家庭信托、遗产和赠与税规划、个人及公司税务筹划和海外资产合规申报等携手障碍延伸，让财富传承。 小袁台长，亲爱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刘雅娟，很高兴和大家见面。10年前，小袁台长邀请我做中文电台的税务专栏，我欣然答应。通过中文电台的雅娟收财税，我向华人朋友们讲解税法，帮助华人合理避税，尤其解决了好多新移民的税问题。转眼已经整整10年了。 在这10年中，我亲眼见证了中文电台在小袁台长的领导下乘风破浪，不断发展壮大，弘扬和传播中华文化，让身居海外的朋友们能够看到精彩的文艺节目，也是我的愿望，也是我们红星财税集团的愿望。我们将继续支持华人社区文化，培养华人年轻的优秀的财税人员。 为华人合理避税，让爱永续，让财富传承。在这里，我衷心祝愿我们的父母和亲人容光焕发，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我也祝愿在座的每位朋友龙行大运，心想事成。祝中文电台首正创新再创辉煌！ 贺新年，去岁千般皆如意，今年万事定称心。尊敬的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欢迎大家来到由西雅图中文电台主办的2024红星财税西雅图华人春节联欢晚会的现场。我是主持人赵嘉轩，我是主持人何千沛，在这里我们。
代表西雅图中文电台的全体同仁给大家拜年了。也感谢西雅图市长和刘亚娟总裁的视频致辞。我们今天的节目啊，真的是精彩纷呈，万里挑一。当然，如此盛大的晚会也离不开我们赞助商的大力支持，他们分别是冠名赞助商红信财税集团公司、白金赞助商曹肖鹤律师事务所、大中华实业有限公司、黄金赞助商美国潮商基金会、美国华人协会基金社区、西雅图华人广播协会、 LingoX、 英派科技、 For Culture、 Arts Fund。 今天我们也有幸邀请到了重量级的嘉宾来到现场，他们是西雅图中文电台台长苏小元先生、贝尔维尤市议员 City Council Member of Belleville Jared Nieuwenhuis。 再次感谢他们的到来，接下来有请他们上台致辞。首先请西雅图中文电台台长苏小元先生上台。亲爱的朋友们，下午好，感谢光临西雅图中文电台主办的红信财税2024年西雅图华人春晚。我代表西雅图中文电台向各位致以新年的祝贺，祝大家龙年吉祥，万事如意。西雅图华人春晚有两个特点，一个是把很少来到西雅图的世界级的艺术家带到西雅图，另一个是让很少有机会上这样舞台的艺术爱好者有机会在舞台上发光。其实我就是这样一个例子，去年我自己就在这舞台上唱歌了。唱完之后大家议论纷纷，很多人说这不是走后门进来的吗？我觉得自尊心受到了很大的伤害啊。我说我自己不是后门吗？那今年呢，导演组做了一个很重大的决定，就是不让我自尊心再受伤害，就是不要再在舞台上表演，这有点遗憾啊。所以我决定利用这个机会在这里讲一段单口相声。时间要花30分钟，但是如果你们的掌声热烈的话，我会把时间缩短到3分钟。如果再热烈一点的话呢，我现在就下去。好，现在我在我下去之前啊，我邀请我的朋友King County 行政长官康斯坦丁办公室的代表 James Bush Representative of King County Executive Office 给我们讲几句话。Good afternoon everyone and welcome to the Seattle Chinese RadioChinese Spring Festival Gala. I'd like to, on behalf of King County Executive Dow Constantine and the people of King County, to wish everyone a happy, healthy, and prosperous Year of the Dragon. And are there any dragons out there? I can hear you out there. They're bold, adventurous people roaring. But it's a great pleasure to join you here today, and I'd like to thank Seattle Chinese Radio, our sponsors, and especially the performers that were out here this afternoon to enjoy. I hope it's going to be a great show, and thank you for coming.
再次感谢 James Bush 先生。那么我们下面要欢迎Jared Neuhaus 先生上台致辞，掌声欢迎。Well, good afternoon, everybody. How are you? Yes. Well, on behalf of the City of Bellevue and Bellevue City Council, I want to give a big warm welcome to all of you to this beautiful Meidenbauer Theater, where you're going to enjoy this wonderful Chinese Spring Festival Gala today. And the performers I've heard are just absolutely amazing, both stateside and from China. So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We always say that Bellevue welcomes the world. Our diversity is our strength. And obviously that includes our incredible and amazing Chinese Asian American community here in the city of Bellevue. So thank you so much for being here. Welcome, enjoy the performance. And thank you so much for the Seattle Chinese Radio and Zhengyu Su for having it here in our wonderful city of Bellevue. Again, have a great time. Thank you. 再次感谢 Jared Neuhaus 的致辞。那么接下来我们的表演正式开始。那首先要登场的呢，是一群平均年龄只有4到6岁的萌娃们。好，你们已经来了。Hello， 跟大家打声招呼好不好？那他们今天要为我们带来怎么样的可爱的舞蹈呢？让我们掌声有请东方舞蹈学院的小朋友们。啊，他们在这边啊，为我们带来舞蹈《中国红》和《美丽中国》。小朋友们准备好了吗？准备好吗 ？The stage is all yours.
也真是太漂亮了，再次用掌声给这些可爱的小朋友们好不好？谢谢。那这几天呢？哇，还有谢幕呢，再来一次好不好，小朋友们？前进，
里种下一颗种子大大的。不好意思啊，我有点跑调，不过没有关系。我们刚刚看了小朋友们的舞蹈，然后我们也听了小朋友们的合唱。那接下来啊，就让我们来看看大朋友们的表演吧。让我们掌声有请张栋赫和东方医学太极队为我们带来陈氏太极剑和太极拳的表演，掌声有请。The names that can be given are not absolute names. 无名，天地之始；有名，万物之母。The nameless is the origin of heaven and earth. The named is the mother of all things. 故常无欲，以观其妙；常有欲，以观其教。Therefore, oftentimes one strips oneself of passion in order to see the secret of life.Oftentimes, one regards life with passion in order to see its manifest forms. 此两者同出而异名，同谓之玄。These two, the secret and its manifestations, are in their nature the same. They are given different names when they become manifest. They may both be called the cosmic mystery. 玄之又玄，众妙之门。Reaching from the mystery into the deeper mystery is the gate to the secret of all life.
谢谢。谢谢。哎，千佩，你搁这干嘛呢？你？我在变脸呢。哟，您这算了吧，专业的事儿还是得交给专业的人呐。嘿，还别说，咱这次啊，请到了中国变脸艺术家蒋劲。蒋劲，他可是出生在梨园世家，中国变脸王王道正的弟子，他还参与过国内各个大大小小的文艺汇演呢，向多国政界和商界输出过咱们中国的传统文化。哇，这么厉害，那还等什么呢？让我们一同走进神秘莫幻、变幻无穷的变脸艺术，大家有掌声有请。有请。在天父子归游。
庆为我们带来如此精彩绝伦的表演。川剧变脸啊，不愧是我们中华文化的非物质文化遗产。见证完了中国传统文化，我们接下来要上场的可是现代舞小舞者崔艺昕。小小年纪的她可是什么舞种都能驾驭，赢得过许许多多舞蹈比赛，斩获各种奖学金。有请这位小舞蹈家崔艺昕为大家带来独舞 IF， 掌声有请。If I let you in, will you wait? Will you wait for me till I'm the person I was aimed to be? Oh, the shadows I drove to have something to hide behind. And I'd sit there for hours watching faces I'm sure my谢小舞蹈家为我们带来的精彩表演。那下面这个节目啊，可以说是我们大家的老朋友了。他们的表演刚劲有力，气吞山河啊，没错，他们就是来自西雅图少林功夫学院的朋友们。掌声有请他们带来的功夫表演。
强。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你相信奇迹吗？接下来，终于小朋友将向你证明奇迹的力量。让我们掌声有请终于为我们带来独唱《When You Believe》，掌声有请。要时间告诉我什么开始。杰克逊，那王永华先生呢，曾世界巡演过30多个国家，被美国前总统克林顿誉为 Michael Jackson 的复活者。同时，他还是联合国世界和谐之星，曾被中央电视台、美国 CNN、美联社、凤凰卫视、鲁豫有约等多家主流媒体专访报道。这次王杰克逊先生专程来到红杏财税西雅图华人春晚，与大家共庆新年。
revive the classics and renew a legend. Because of love, always love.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Jackson Wang to give us a performance tonight. The King is back. The really amazing show from the first actor of Michael Jackson.
divinity in motion. As you swell, I could feel the world elevate, passion and love, beautifulness. The girl I trust, the girl's bad, the girl's dangerous. Thank you.
谢谢小舞蹈家们为我们带来如此优美的舞蹈。红杏财税华人春晚的现场，接下来我们将欣赏到的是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的曲子《查尔达十五曲》。它的开头啊优美而缓慢，结尾呢却是充满了激情。而演绎这首曲子的演奏家们都是行业内的行家，有音乐教授、乐团首席和团长。真是迫不及待了，让我们有请方圆、陈凯和 Irene Chen， 掌声有请！掌声有请！Thank you.
真的是太优美了，我刚刚听的呀起了一整身的鸡皮疙瘩，大家说弹奏的好不好呀？能不能再大声一点？安慰真的是太好了。是的，感谢啊这每一位教授音乐家们为我们带来的音乐盛典。那我们接下来要登场的呢是 Step Up Dance Studio， 让我们掌声有请他们的舞蹈 Keep On Dancing。掌声。新年晚会，刚才给大家表演的变脸你们还记得吗？啊，接下来呢给大家带来魔术的表演啊。大家可能很疑惑啊，怎么空手就上来了。其实魔术呢分为几大类，有舞台的大型魔术，大型魔术呢会用到很多大型的舞台道具。我给大家带来的是近景互动的魔术，你们期待吗？现场这么多朋友，10000多人，就这么点声音吗？你们期待吗？哎，这种感觉对了啊。我问一下啊，所有现场朋友们，如果看魔术师表演魔术，最想看到魔术师变什么呢？变什么？变钱。我要能变钱变 money 的话，我就不用工作了，对不对？但是这个愿望是好的啊，比如说像这里，
我说大家没有看清楚，对不对？再来一张好不好？两张，还变吗？变什么？我想一想，只要你们掌声不断，我可以变到明天早上8:30。这个比提款机还快，对不对？啊，还变吗？变了。说这个钱就送到哪里，好不好？哎呀，啊！这是我的！你们不知道魔术师是最骗人的吗？啊？嗯，还变吗？变！我就知道这个节目大家最喜欢看变钱，对不对？脏了啊！咱们中国人比较传统，讲究六六大顺，再来张好不好？像这样的话变成100，你们都哦不鼓掌，我就走了，变了。对，我是一个喜欢听掌声的魔术师啊，这样好不好？接着呢，带来一个魔术呢，来，有请我的助理，来，哎，对了，给大家带来一段绳子魔术的表演。好了，给大家介绍一下哈，我这里有两根绳子，一根短的，一根长的。这个呢是绳子，小时候长大了就变这么长了。你们都不笑，我好尴尬啊！好了，把它并在一起啊，并在一起，用手握住它。哎，考考大家，上面几个绳头？两个 two 啊，再把这个拿上来了 ，three， 这个拿上来了，四个。刚才是一根长一根短，对不对？只要我吹口气，瞬间一样长。对，你们掌声多的话，我就告诉你怎么变的。噔噔噔，学会了没有？来，把它挂到短的中间，用手这样握住，你看好完美，让我自己看都感动，对不对？好了，你可以再来一次，好吧？再来一次，好，把这个拿上来，这个拿上来，这个拿上来，几个绳头，吹口气。瞬间就一样长，学会了吧？不过这次不一样啊，这次是真的一样长。那我们再次把它变成一个，那也很简单啊，只要会打结就可以。你们会打结吗？对，只要你开心，这个绳结可以向下，还
可以把它取出来啊，它真的是一个神节，是不可思议，没有掌声太不可思议了。好了，一根完整的绳子，我们做慢一点哈，做慢一点，看好了，穿过来形成一个环，一个圈圈，对不对？看到吗？好，再来一次，只要你开心的话，这个绳环可以向下，它就真的是一个环。我们再次把它变成一根，很简单啊，只要这个圈圈呢啊，从这个绳环从圈圈中穿过去，然后把这个圈圈搭在上面，接下来就是念咒语的时间。你们知不知道魔术界最什么？对，哎，你们可以。上次我在上个地方演出，亚特兰大演出的时候，他们说的是妈妈妈咪咪咪哄，我说不是。好，大家跟我一起来好不好？接下来就是见证，一根完整的绳子，鼓掌吧。好，今天第一次来到西雅图啊，我们多给大家变几个魔术好不好？好，先把一个咱们中国的传统魔术带给大家，好不好？有请我的音乐，来，谢谢，换一下音乐，谢谢 ，Thank you。这是咱们中国的传统魔术 ，Yuri， 啊，把音乐变出来。哎，后面那个托儿。好了，这个魔术呢是中国的传统魔术，叫中国四连环，以前是练武术用的啊，被我们的老一代的魔术师一代一代的改良。看好了，哎，音乐来了，一、二、三、四，把这四个圈圈像这样分开，只要轻轻的，它会敲进去。不要眨眼睛，所以这两个圈在里面像是拉不开的，对吧？那这样晃一晃，它就开了。啊，我知道大家比较疑惑哈，我下来。Hello， 可以帮我取一下。你试一下，把它取下来，像这样，像这样，看好了，朝这一面拉两下，一、二，然后一转就出来了，哎，那你这样吧，两个手拿着一个，拿着一个，哎，对了，一个，稍微举高一点点 ，OK， 好了，大家都看得到。我问你哈，这里有口子吗？没有。那我这里有口子吗？没有，在这里好不好？没有口子的位置，就轻轻这样一敲，就是。好，三个环啊，三个环。我做慢一点，它可以前后摆动，也可以左右摆动。好，我近一点啊。不要眨眼睛哦，最慢的速度好不好？ One, two, three, four, 神奇 ，easy。那并在一起的话，就是咱们的中国结。这样反过来呢 ，Mickey 米老鼠。
可以试一下，看一看啊。你这样吧，这样吧，好，这样，你这样，好，用你的左手抓住它，这样，你不是托儿吗？啊，不是托儿吗？你求你不是，我不是托儿。啊，对，抓住它 ，OK， 好，这样，不动。这两个环呢，如果我这样敲进去的话，你的左手和这个环是挡住的，像这样是很难进去的。再来一次。当然，把它敲进去以后，还要把它取下来。1, 2, 3, 4，所以我这里是1, 2, 3, 4。谢谢大家，拜拜。哎呀，谢谢谢谢，再一次，拜拜。感谢蒋劲先生带来的魔术。哎，你们大家学会了没有？嗨，怎么都没有学会呢？那我还得后来去问问他，真的是啊。大家觉得什么神奇？怎么不神奇啊？好像很勉强的样子嘛。那接下来呢，要登场的呢是一群小朋友们。不要看他们的年龄小啊，那他们也算是我们的老朋友了。没错，他们就是来自西雅图中文电台艺术中心主持班以及少儿节目。那这次啊，他们会给我们带来小品，小品叫《小主持人选拔赛》，看看他们这次都准备了些什么绝活吧！掌声有请。首先，谢谢大家参加比赛。下面先介绍比赛规则一：各凭本事。比赛规则二：时间限制1分钟，听到铃声立刻停止，否则会扣分。主持人，大赛马上开始，请大家准备。一号选手 Alina， 请开始。大家好，欢迎收看童话王国新闻频道，我是人见人爱、花见花开、汽车见了都爆胎的 Alina。今天由我来报道春节期间咱们王国里发生的新鲜事儿。我们的小猪猪吃鸡蛋在萌宠大游戏中大受风头，他戴着花环，扭着屁股，把大家的心都要萌化了。冰雪奇缘活动里有一只小企鹅新人滑倒了，他四脚朝天，在滑溜溜的冰面上到处转圈圈，让大家笑出一块腹肌。魔法春晚也有精彩瞬间，一个巫师竟然在表演时失手了，把魔法棒变成了烤地瓜。还有一个年轻的巫师在施展魔法时一不小心把自己的帽吹飞了，露出光秃秃的脑袋。今天的播报就到这里，记得给丽娜公主点赞哦。新闻相当有趣，谢谢丽娜。二号选手秦梦然，请开始。大家好，我是秦梦然，我今天要说两段绕口令。第一段是数红旗，广场上飘红旗，看你能数几面旗。一面旗、两面旗、三面旗、四面旗、五面旗、六面旗、七面旗、八面旗、九面旗、十面旗、十面旗、九面旗、八面旗、七面旗、六面旗、五面旗、四面旗、三面旗、两面旗、一面旗。第二段是六九六生好了肉，出南门走六步，见这六叔和六舅，叫声六叔和六舅，见我六九六生好了肉。过了秋打了豆，还我六叔六舅六十六九六声好了豆。谢谢大家。谢谢梦然的绕口令，说的真溜。三号选手嘉璇，请开始。大家好，我是李嘉璇，今天给大家朗诵桂林山水。桂林山水，陈淼。人们都说桂林山水甲天下，我们乘着木船荡漾在漓江上，来观赏桂林的山水。
壮阔的大海，玩赏过水平无尽的西湖，却从没看见过漓江这样的水。漓江的水真静啊，静得感觉不到它在流动。漓江的水真清啊，清得可以看见江底的沙石。漓江的水真绿啊，绿的仿佛那是一块无暇的翡翠。船桨激起的微波扩散出一道道水纹，才让你感觉到船在前进。对不起，时间到。嘉轩的朗诵很有韵味呢，谢谢你。下面请四号选手刘冉开始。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刘冉，今天我有几个问题我要问大家。新买的袜子为什么有一个洞？有洞。没有洞怎么穿呢？天上的星星有多重？你来告诉我们吧。巴克，用星巴克。铁放在外面会生锈，那镜子呢？镜子放在外面马上就会被别人拿走了。我除了会讲笑话还会讲上海话，这次我要跟你上海话拜年。这大家一起风吹耳温的微信要给老师这个人五分里面老了打字，这新高走包括来自这就脑子这就什么容易打这打的。我祝大家新年快乐。中国方言太多了还真是不好懂啊，但是我们猜得很错呀，那不是味极消化都差不多吗？刘冉，你又会说普通话，也会说上海话，很棒哦。下面请五号选手李宇航开始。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奔流到海不复回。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朝如青丝暮成雪。人生得意须尽欢，若是金樽空对月。天生我材必有用，千金散尽还不来。烹羊宰牛且为乐，会须一饮三百杯。岑夫子，丹丘生，将进酒杯莫停。与君歌一曲，请君为我倾耳听。气势磅礴，很棒。下面请六号选手子轩开始。哎，你们俩谁是子轩呢？我。哎呀，慢点说，到底谁是子轩呀？我是子轩呐。哦，我明白了，你们俩都是子轩，但是音同字不同，对不对呀？对。我是孔老夫子的子，王李轩人的轩。牛，霸气。我是造福桑梓的梓，春轩并茂的轩，有文化，好名字。那两位子轩今天表演什么节目呢？双人相声。我想变蜗牛。好，你们两位子轩请开始吧。咦，子轩，还别说，我叫你子轩感觉像叫自己真别扭。对的，你平时被你爸妈催过吗？怎么没有，他们总是嫌我慢，起床慢，穿衣服慢，做作业慢。我也没觉得我有多慢呀。我也一样，每天都听爸爸妈妈就说快点儿快点儿。我好想变成只蜗牛呀。变成蜗牛为什么呀？已经嫌我们慢了，变成蜗牛不是更糟了？不会呀，要是他们看我是只蜗牛，知道我们就没必要催我了。也是啊，语气一降低什么都好说。
小蜗牛睡不着了。哈哈，别急。这时就听门口小蜗牛喊了一句：“你们敢动我的蛋糕，我就不回去了。”啊！我这小蜗牛还没离开饭馆呢。得，蜗牛可真是慢。亲爱的爸爸妈妈们，先把孩子当成蜗牛去爱吧。是啊，这样彼此的相处会更舒服。毕竟我们已经比蜗牛快多了。谢谢大家。哎呀，这蜗牛也实在是太慢了吧！要是我早就把蛋糕吃完了。哪有你这么性子急的蜗牛啊？我们的比赛可得加紧一点了，请七号选手 Andrew 开始。上台需要勇气，勇气需要鼓励，请大家热烈掌声鼓励一下这个在家自学 homeschool 的七岁小男孩 Andrew。 欢迎来到西雅图中文电台 Andrew 教英语小栏目。恭喜发财用英语怎么说？你可以说 wishing you wealth and prosperity， 也可以说 hope you get rich， 还可以说 hope make lots of money in 2024， make lots of money in 2024。来，大家拱手对旁边的朋友说 ：“Make lots of money in 2024. Make lots of money in 2024.” 今天的节目到此结束，我们下期再见。不错不错，看比赛还可以学英语呢。下面请八号选手徐多多开始。许多多，我现在是在西雅图麦考剧院为大家做现场报道。就在刚才，一场令人陶醉的芭蕾舞表演《白雪公主》刚刚结束，观众们仍然沉浸在白雪公主的童话世界中。舞台上，优美的舞姿勾勒出经典场景，白雪公主与七个小矮人的活泼互动更是让整场表演温馨和惊动人心。孩子们兴奋地坐在台下观赏，仿佛他们也身临其境，成为了白雪公主故事中的一员。而家长们也时不时发出赞叹与欢呼声。在这个特别的夜晚，所有人都感受到了童话的力量，它能够唤起人们内心深处最纯真的情感。我的现场报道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谢谢多多有感染力的现场报道。下面请九号选手王璐开始。大家好，我是王璐。我们在异国他乡经历了一个又一个春夏秋冬，我们一起看人面桃花相映红，一起听稻花香里说分年，一起看霜叶红于二月花，一起盼飞雨送春归，飞雪迎春到。新的一年里，让我们在大洋彼岸撒下诗意的种子，在清晨的双目里遥望蒹葭苍苍，在对酒的当歌中感受慨当以慷，在王维的城河里高唱大漠的豪壮，在苏轼的明月里祝福永久的安康。中华的诗词歌赋独一无二，诗词歌赋的中华举世无双，让我们拾起尘封心中的永远的歌。谢谢王璐，诗词歌赋的意境令人无限向往。下面请十号选手秦文顺开始。大家好，我是秦文顺。下面我给大家来份绕口令串烧。毛毛和苗苗，毛毛抱花猫，绵绵戴花帽。毛毛的猫捉破绵绵的帽，绵绵赶跑毛毛的猫。毛毛买帽和苗苗，绵绵捉猫和毛毛。一树枣，出洞门关了桥，家桥底下一树枣，拿着杆去打枣，青的多，红的少。一个枣林打，三个枣，
早，十个早，十个早，九个早，八早，七早，六个早，五早，四早，三早，两个早，一个早。这时一个绕口令，一口气说完才算好。好了，绕口令说完了，这里我用粤语给大家拜个年。我的名字是何文俊，文俊恭祝各位观众朋友龙年龙马精神，身体健康，学习进步，工作顺利，恭喜发财，恭喜大家一起发财。秦文顺的广东话很溜，让我们领略到了方言的魅力。下面请十一号选手欧阳瑞开始。大家好，我是欧阳瑞。好雨知时节，当春乃发生，随风潜入夜，润物细无声。在新的一年里，我祝爷爷奶奶身体健康，福寿绵绵，祝叔叔阿姨们工作顺利，财源滚滚，祝哥哥姐姐弟弟妹妹学习进步，笑口常开，祝我们的世界和平美好，充满爱和关怀，我给大家拜年了。谢谢欧阳瑞的祝福，今天比赛的选手表演到此结束。谢谢各位选手的表演，让我们趁着积分的时候跟大家拜个年吧。好啊，祝大家龙年行大运，元宵节快乐。那些小朋友们，小朋友们真的是太棒了，我相信啊，在不久后的将来，站在聚光灯下的主持人就是你们。那么接下来要上场的呢，可是奔腾的战马，带领着我们在这个龙年克服一切困难，勇猛地向前冲。让我们掌声有请二胡演奏家魏清义，掌声有请。
感谢魏清义老师带来的二胡独奏，真的边听就能感受到千军万马飞驰而过，真的是太厉害了。那接下来要登场的呢是象和舞集，他们去年啊也登上过我们西雅图中文电台的春晚，也算是我们的老熟人了。那么今年啊他们将会给我们带来舞蹈小破阵乐，让我们一起欣赏来自宫廷乐舞的浪漫，掌声有请。Bésame mucho.
蒋阔和王甜甜为我们带来杂技表演。
和王甜甜为我们展现他们的绝活，真的是太精彩了。那么接下来呢，是一群美丽的彝族姑娘，她们身穿如云似水的长裙，翩翩起舞，用优美的舞蹈表达了彝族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有请西雅图旗袍协会为我们带来舞蹈《云水伊人》。Thank you.
优美的舞姿。再次感谢。一起拍照啦，赶快上台。